店都有其他的任务需要卖你们去，我们的小店是任务的一个任务，位置是什么？白沙屯的五营位置。等一下，我们还在找。现在虽然有点下雨，但是我们的热情是不可以被淹灭掉的。没关系，我们用 Google。好，很近，大概一分钟。我给你们一个提示，你们走过头了。大家立马拿到了两个红包袋，回去可以包红包给家人。我希望是我拿到红包啦。又过了吗？又过了吗？对，就是那个方向。拿一个方向。倒在这边哎、欸，是这里吗？是这里吗？是吗？来，我们来去问一下那个阿贝吧。没有五营吧？怎么办？我们找不到什么是五。可是我已经打五营了哎、欸。可以再提示吗？没有五营吧？没有五营。怎么都没有五营？怎么可能？打白沙屯妈祖五营，青红黄白，黑五色，镇守东南中西北等各方。所以我们是要找旗子吗？啊，我们要找旗子。啊、那旗子呢？我们现在找旗子。旗子是不是？它在里面。都在里面，庙里面，但人家会广播嘛，就在里面呢，都在里面，对对对，里面在，但是五营南，五营旗的。谢谢这位阿伯，阿伯跟我们挥一下手，谢谢你。那我们要去真正的一个五营的地方，找这么久，原来是旗子。请问我想问一下，那个虎鹰旗在哪里？摩崖里头啊，摩崖。真袂啊！摩崖，等下唔知看，起码无摩崖遐戆。摩？阿姨嘛，阿姨拢去边搭？摩崖，鬼真东西啊！摩崖，鬼真东西。摩崖是摩崖头，是摩崖。咱妈做等下，咱按摩崖。啊嘞，不是即卖嘞啦，即卖大概八百去妈祖嘞。哦，跟八杠俩。八杠。爱等伊转来。嗯，等下再按摩一下哦。OK， 好，谢谢。这边坐。完全没有概念，五营是什么？什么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终于找到了！我跟你说，我们刚刚绕了这么久，原来它上面写说妈祖五营的意思就是，它附近它的周围会有辅助它的兵将啊，了解。对，然后其中一个中营就在这附近，我们再去找。Go， 走，我好像有看到，我好像有看到，哪里？
是不是就是这个？是不是那个？就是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会在这？为什么会在这？我该合影一下。天哪！好久。不可能吧？绕多久？绕了多久？而且我们刚刚原来一直经过它，哎。哎，我们找到一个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那画像。先画下来，画一个哈，先画一个那个庙，画一个房子。很久没有画画，大家不要介意哦。我们这个是钟灵，钟灵啊，钟灵在这。Go， 那我们继续。他这他旁边有一个 Seven， 对，还有 Seven， 很贴心哎。他旁边还有 Seven， 这样大家过来。都有吃喝的啊？为什么没有旗子呢？只有这样一根。我们要等妈祖回来的时候，金香回来才会有哦。好，那我们先到西引去吧。西引怎么走？怎么走？他说在邮局。邮局啊。邮局在哪里？很远哦。真的假的？在那个第二停车场那里。哦，第二停车场。好难走哦。耶、yeah, ，我们问到了一个，希望等一下我们可以顺利的找到。希望。它是钟灵。钟灵。这一派好多东西哦，我都要饿了，才刚吃饱。问一下，东龙宫在哪里？知道吗？东龙宫。东龙宫。对，东龙宫。我们想要找那个，就是。狗啊。勾牙的那个蹄子，啊，这个是天德宫。百花龙东龙宫东引，海景宫，海边那边巡海宫，那是西引，在海巡署那里。对，然后邮局，百花龙邮局旁边，那是南引。嗯。哎，然后过来那个白沙屯，那个风头厝土地公，北引这个铁路。看过去有一个土地公，走过去，你好来吧，就在铁路那边，走路应该不用半天了。小店小店，找的还顺利吗？不顺利，刚刚一路很坎坷，我们一直在来来回回走，然后好不容易问到了一间庙里面的，那个算，反正是庙里的人员，然后就告诉我们全部的五，就是五营全部的位置。但是有些好像蛮远的，我们就先从比较近的西引先找。耶耶，好，尽了千辛万苦。这边这边这边，噔！很开心，我们鱼中漫步，终于找到，一路很坎坷的走到这里。这是第二个，耶、yeah. ！那我们赶快画下来。晕成这样，雨太大。这个雨有多大？大成这样。希望等一下那个完工的时候看得出来这是什么东西。何静吗？云安。哦，好像是静。何静。何静。中间是。中间是。金翠。金。哎、欸，金。看到吗？还是令静？哦，令吗？那是定期吗？哦，了解。哦，这就是定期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已经找到了两个。发现这边卖好多吃的哦。对啊，还是我们吃一下。我都饿了。好啊，好啊。哎，前面有那个香肠，我们吃香肠吧。感觉很香哎。哎，那个凉糕看起来也很赞。还是都买都买。我第一次看到综合，然后这样串，好可爱哦、喔！只有我在做而已。好可爱，那我们现在来享用一下吧。很像平常在家里烤肉，然后会串的样子。第一次哎，吃到这种，它的香肠味很重，天冷是热的，赞啊！有，然后我就跟着他一起走了，因为我听到他说直走有，然后直走到哪里我就不知道了。
是幸福哥，幸福哥，我们找到了两赢。我们目前找到了两赢，对。哦，那么辛苦。对，然后听辛苦的找到两个。对，真的，那个雨水跟汗水都混浊在一起。雨水嘞。分享，支持小编，拜拜。